3、2、1，开始。我帮你打个板。把我，就这样子，很快。我牛，哇牛！就跟队友说，去他们蓝，去他们红，干。我还能打，过来加奶加奶，吃奶吃奶这种。别急别急，就是顺风别急，逆风别急，然后军事也别急。难受啊，心态崩了。一般这种都是在平常时候说，在比赛的时候说，加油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啊，不想说了，辣眼睛。瘦啊，弱不禁风啊，需要人保护啊。我自己就是完美身材啊。你刚刚不还说自己需要保护吗？那是谦虚啊。性感。哪个位置性感？这个胸吧。穿什么衣服都好看。啊，比如这个队服就是我就是全队穿的最好看的。像他们瘦不拉几的，又怕冷又怕热的。像我顶多就怕热不怕冷。瘦的时候很好看，胖的时候一胖毁所有。穿衣显瘦，脱衣有肉，哇，太完美了！我都，要我是女的，我都想嫁给自己。完美的女人身材，身高还可以，体重就比较不满意。然后现在是早上起床，然后去运动了一个小时，然后吃饭训练。那是在做梦，只有我自己去健身。太胖了，肚子太大了，该减肥了。也没有什么完美身材，我觉得就是不要太胖就行了，瘦一点，不要瘦，就是要壮一点。我觉得很胖了。发愤图强减了20斤，现在还好，现在还好，保持现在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嗯，有什么减肥秘诀吗？管住自己的嘴就行了，其他的真的就是尽量不吃消炎这样的东西。0.5啊，自信啊，队友带糖啊，我队友都是10分，我0.5，40.5不够了吗？9.9分吧，就是我觉得我已经不错了，但是我觉得人就是。要不断地向完美去进发，就直到到达完美的那一刻。我给自己打分打10分吧，就是如果用职业选手来给我自己打分的话，我感觉给自己10分就没有很亏待自己，然后我感觉我也可以做到。自己评价自己不够客观，我们就是要主观的，主观就是10分，不，11、12分吧，我觉得都在选手职责之外的事情。我爱洗澡，皮肤好好，嗷嗷嗷！我爱洗澡，皮肤好好，嗷嗷嗷，嗷嗷嗷！金色的清晨，我跟他见面了几次，感觉这个人特别骚。从我的角度来说，我感觉清晨是最骚的。他对外可能会，比较腼腆，就是比较高冷嘛，但是在队内的时候就特别骚。全联盟啊，哇，那不都说的是那个王天龙嘛，对吧？说他最骚，但是其实我对他了解不多，我只是看了一些视频啊，或者是怎么直播采访，我都感觉他说话是有一点那种骚里骚气的。但你要说骚的话，我们倾城啊，我们队的倾城要是真的骚起来，哎，算了，不说，低调点。王天龙，阿兰，王天龙啊 ，Allen 吗？王天龙 ，Allen，Allen 吗？王天龙，阿兰，王天龙啊，阿兰。王天龙啊，王天龙啊，天天讲骚话。王天龙多牛啊！我从第一眼见他的一瞬间，我就觉得这个人不平凡。众所周知，他性格如此啊。王天龙牛，他太骚了，我靠！都说他挺骚的，这骚话大王了。嗯，这就不用说，王天龙，骚话王不是带腿的这个东西。全联盟最骚气的队员。那肯定不是我啊，对吧？是谁爱谁谁，反正不是我。他自己不承认很正常的，从来没有承认过。冠军历来就在我们上海，我们会让奖杯留在这里。2018成都年，谁给你们的勇气？赵雷吗？实力和梁静茹一起给了我们勇气。嘴上实力不错，我的兄弟们没那么好欺负。欺负多没意思，征服才合我们胃口。征服豪门，心有点大吧？心大，成都的舞台更大。那你们等着主场舞台上被握手吧。起身握手这种体力活，
交给我们来。前辈们，黑马了解一下。是黑马还是黑凤梨？在场见。